在哪找？医院。新人民医院。啊。等3吧。关呀你。不进医院啊。哎，好。走。你又咳嗽了，你从哪儿过来？你在哪儿呢？我老店呢。你老店呢？你这会儿你外地口音我都不让你。干嘛？去过武汉？啊？啊？刚回来。啊？我刚从哪儿回来？我现在去医院呢。你干一下。不中，干一下。快点，干一下。你要打110吗？中不中？你打110。打110不打110可能中。打110不中。